各位网友，大家好。本期视频我们来聊一下全球坚韧船队被以色列拦截事件。2025年10月1号到10月3号，以色列的军队在地中海这个地方呢，准确的说呢是靠近加沙的区域啊，在海上靠近加沙的区域，一共拦截了44艘船。这44艘船呢，它们不是军用船只啊，也不是商用船只，它们呢就是家用的民用船只，有小型的帆船，也有渔船，也有游艇，一共呢是拦了44艘。拦下来以后啊，船上的人呢全部给抓起来了，一共呢是有462人，连船带船上的货物呢全部给扣下来了。这船上的货物是什么呢？这船上的货物呢有两类，一类呢是食品，主要是吃的啊，另外一类呢就是药品，紧急的药品。那接下来的问题就是这些船他们是干什么的？那以色列为什么要在地中海这个区域要把他们给拦下来呢？主要原因就是这些船只啊是国际志愿者组织的，他们的这些船啊就是要去加沙地区，去加沙地区呢要去进行人道主义救援，要去那里呢送食品，要去送药品，去帮助加沙人民。那以色列为什么要拦他们呢？以色列拦他们呢啊，第一就是怕他们的船上呢有军用物资，因为以色列正在跟哈马斯打仗啊，哈马斯控制的加沙，那你说是用粮食的，运这个药品的，谁知道你船上有没有军事物资呢？有没有枪炮呢？对吧？退一步说，即便是你没有军事物资啊，那以色列呢也不允许食品药品呢进入加沙地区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整个加沙地区呢都被以色列封锁了，以色列正在跟哈马斯打仗，所以你进来的船只呢都要经过以色列的这个排查以后啊，才让你进不进。两说呢啊，所以呢你就是不运军事物资，他也不让你进去。那以色列啊，把这个连人带船带物品扣了以后呢，这件事儿呢就轰动全球。那有人批评以色列，有人支持以色列，但是啊，这个批评的声音居多，支持的居少。那批评的人都是怎么说的呢？批评人是这么说的：说这以色列啊，这太不像话了，这简直就是妨碍人道主义救援。那加沙地区的人呐，你们已经给他围了那么长时间了，那边的人都快要饿死了啊，也在那打仗，很多人都受伤，很多人又生病。那这些饿死的饿死，即便没有饿死的，这些受伤的，这些生病的，如果你得不到救助的话，那最终也是会死的呀，对吧？打仗归打仗，加沙的老百姓他是无辜的呀，尤其是那些老人呐、妇女啊、儿童啊，他们这些更是无辜的了，是吧？还有那些孕妇这些弱势群体，你在加沙怎么生存呢？人家来救援，你还不让人救援，你这总得给人条活路啊！所以呢，国际上呢一片啊是批评以色列的声音，当然也有支持以色列的声音。支持以色列的人就说啊，说你们跟我少来这一套，你们别装作什么都不知道啊！你们不知道以色列正在跟哈马斯打仗吗？你们不知道以色列把加沙给封锁了吗？又是打仗，又是封锁，又是空袭，又是这，又是那的啊！这国际局势复杂的不得了，又是美国，又是联合国，又是法国，这那的在里边搅和在一起。这个时候搞什么人道主义救援呢？你们是吧？这不是添乱吗？所以这是这个支持以色列的声音呢啊。那截止到目前为止，这事儿呢发生过去差不多有1个礼拜左右了啊。那当时呢，一共呢是扣押抓了462人，到目前为止呢，其中有341人呢已经被释放，已经被遣返了啊，该回你家就回你家去吧，就遣返了。还有138人呢在拘留。这138人当中呢啊，据说有40多人呢正在绝食抗议，不吃饭啊。这搞得以色列是实在是没办法，不知道怎么处理。那接下来的问题就是，哎，你看有341人被放了，有138人被拘留。问题就是说，什么情况下以色列呢会放人遣返？什么情况下呢他不会释放？为什么有人放有人不放呢？我们先说啊，什么情况下会被释放遣返？被释放的遣返呢有这么几个因素：第一，就是你的国籍、你的身份已经确认清楚了，而且呢，你呢配合调查，而且呢你是安全的啊，你对以色列呢没有威胁，你不存在安全隐患，所以呢就把你给遣返了，就把你给释放了啊。
那么为什么有些人没有被遣返释放呢？那正好呢跟第一例呢是相反的。比方说，那有的人呢也确认不了国籍，也确认不了身份，也弄不清楚，你不知道他是干嘛的，是不是对以色列的敌对势力啊，这个假借来救助加沙之名要混进于加沙呀？不知道啊。所以呢，再斟酌斟酌，再调查调查，或者说身份国籍也弄清楚了，但是呢，他呢就是不配合你调查。你比如说那40个人绝食的，对吧？他们就扬言，你只要放我回去，我还继续这么干。总之呢，我要跟你干到底。总之啊，你就是对以色列有威胁的啊，有存在安全隐患的，他就没有释放。再斟酌斟酌，再侦查侦查，再考虑考虑啊。那值得注意的是什么呢？值得注意的是，他们释放的这一批人当中啊，其中有一个人，这个人他的名字呢叫做格雷塔·通贝里。格雷塔·通贝里，她今年呢只有22岁啊，是一位女士。那么他是一个瑞典的气候活动家，那么他是本次事件里边啊影响力最大的人之一。你别看他22岁啊，他是影响力最大的。那么他是干什么的呢？他呢就是瑞典的气候活动家。什么叫气候活动家？就是搞这些环保啊，减低二氧化碳的排放啊，让这个世界更加的绿色环保，就是干这些事儿了啊。他在国际上呢非常有名，他的影响力非常大，他可以说是全球公认的气候领袖。你别看他年轻，他就是气候领袖啊。他经常呢去联合国或者气候大会上啊去演讲，那跟这个美国总统、跟法国总统、欧盟委员会主席，那几乎都是平起平坐、旗鼓相当的啊。那他曾经一度呢还被提名过诺贝尔和平奖的得主，你想一想这人有多厉害。那他就是本次行动的其中之一啊。结果呢，他被扣了，他要被释放了。那他被释放以后呢，这个遣返回瑞典以后呢，他的飞机一落到瑞典，他就受到了英雄一般的待遇啊。他一下飞机，那飞机下边呢全是人啊，又是掌声又是鲜花，那么多人迎接他，就像英雄一样，就有点像这个大明星泰勒·斯威夫特啊开演唱会一样，一下了飞机那么多粉丝接机，有那种感觉啊。他下了飞机以后呢，他继续通过媒体呢向全球喊话，希望国际社会呢能够更多的关注加沙的人道主义危机啊。可以说他做到了最后一刻啊，非常有名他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详细的聊一下这件事儿的经过。那么我们首先聊一下这件事的背景。这件事的背景是什么？这件事的背景就是在2007年。这哈马斯哈马斯是一个武装组织，他们呢就控制了这个加沙地区。那么这个哈马斯这个武装组织，它的目的是什么呢？它的目的呢就是敌对以色列，目标呢就是消灭以色列，让以色列呢，最次呢也是赶出中东啊，最好呢能在地球上消灭掉以色列啊，这就是他们的目标。那它是一个极端的伊斯兰教派啊。那么他控制了这个加沙以后呢，以色列呢跟加沙呢是比邻的啊，是靠在一起的。那你这哈马斯随时随地就能越境过来袭击以色列。那以色列呢，为了保证自己的安全呢，就陆海空三位一体呢，就把这个加沙地区呢全部给封锁了。那所有进出加沙地区的人员物资呢，都要经过以色列的检查。以色列呢，他就设了几个可以出入的这个口岸让检查才能进去或者出入。那么一封锁呢，就封锁到2023年。那在这封锁的这几年这个加沙地区呢，他们吃的、喝的、用的都是国际人道主义呢给他们输送物资，但是限量这个量呢，就是保证以色列军队这边会算，就说你240万人一天要吃多少粮食一个月要吃多少粮食，所以呢，他只允许一个月能进去这么多粮食，不把你人饿死，但是你的生活呢也别想富足，只能保证你基本的这个温饱你要是想吃的好一点，那就没有了。基本的就是一些粮食可以有，想吃牛肉、想吃奶这些东西都是没有的，严格管控的总之呢，就是控制加沙地区。那么就这样的控制控制了到什么时候呢？封锁到什么时候呢？封锁到了2023年的10月份。2023年的10月份呢，这个哈马斯呢，你别看它被封锁了这么多年，这哈马斯的这个队伍还在不断的壮大。这哈马斯就突然呢恐怖袭击了以色列，就杀入到以色列边境内在以色列边境
杀进去以后呢，在以色列的边境呢，可以说是烧杀掳掠，长达8个小时。这8个小时啊，可以说是为非作歹。他们都干什么了呢？他们呢，首先杀死了1200多以色列人。那这1200多以色列人呢，大部分都是平民老百姓啊。那么还有强奸呐，还有放火呀，还有抢劫财产啊，无恶不作。不但如此，他们最后呢，还走的时候呢，还绑架了240多人以色列的平民，还给绑架走了。那以色列啊，针对这件事呢，可以说是恼羞成怒。你看我封了你这么多年，最终还是封不住你这恶魔，你出来还是要杀人。那以色列就开始展开了毁灭性的、疯狂的报复。他一面呢去打击这个哈马斯，一面呢去营救人质啊，还有一面就是更加严厉的封锁加沙。原来呢还给你每天啊进多少粮食，保证你加沙人民吃饭，不至于你饿死啊。现在发生这种事儿，他把这个口岸呢几乎全部给锁死了，更加的严厉啊。那么进去的物资呢，完全没有办法满足加沙人民的，就正常的吃饭都没有办法满足。可以说他送进的粮食呢，只能保证这些老弱病残孕的基本维持，那些正常的人就没有办法的维持。为什么？这就是以色列的报复。谁让你袭击我以色列呢？谁让你加沙有一部分人支持这个哈马斯呢？那你要这样的，我就把这个风控呢就收紧。那这风控收紧呢，一收紧呢，收紧到现在呢啊，2025年10月份，正好呢是2年时间。2年时间啊，加沙老百姓呢，他们生活啊就一天不如一天。一开始还行啊，往后呢就一天不如一天。到今天2年啊，就出现了严重的食物和医疗物资的短缺，甚至产生了系统性的饥饿啊。那个国际上有很多的这种 NGO 呢，这种人道主义组织呢，都说以色列呢，都发布了报告说以色列呢在加沙呢在系统性的搞种族灭绝。说到这儿啊，令我们挺感慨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当年以色列啊，他们犹太人，他们在欧洲呢也遭到过纳粹德国的种族灭绝。如今他们呢又在对巴勒斯坦地区的加沙人民呢正在进行种族灭绝。当然以色列是不承认的啊。所以这件事呢，让我们觉得是五味杂陈的啊，好像历史的轮流转，昨天的受害者变成了今天的施害者，非常的讽刺啊。那国际社会呢就批评以色列的行为啊，说你不能这么搞啊，是吧？你呢，这国际社会就要求以色列呢去开放这个人道主义救援通道啊，不用你花钱，我们国际上给加沙人送粮食还不行吗？那以色列啊就以国家安全为由呢，就拒绝开通。那这就是这件事的一个大背景。那接下来我们再聊聊这件事的发起啊。这件事的发起呢，是在2025年的7月份。发起人呢，他不是一个人，他不是一个个人，他是多个组织发起的。什么组织呢？第一个呢叫做自由船队联盟，第二个呢叫做全球声援加沙运动，第三个呢叫做马克里布坚韧团队，第四个呢叫做苏木德努沙塔拉啊。一共呢是这么4个组织呢大多数呢都是在欧洲啊。那么他们为这个项目呢也起了个名字，叫做全球坚韧团队啊。坚韧就是坚韧不屈，不屈不挠，一直要干到底，就这意思啊。那他们的目标是什么呢？他们的目标呢就是突破以色列对加沙地区的海上封锁，给加沙地区呢运送食物和药品。那在2025年7月份啊发起这个项目以后呢，很快啊在网上就传开了。传开以后呢，有40多个国家可不是政府机构啊，有40多个国家的这种平民老百姓啊，平民老百姓呢就开始支持响应这件事儿。有多少人呢？有数据统计啊，最保守的统计呢是30万到50万人，那么最高的统计呢就说能达到100万人呢就支持这件事儿。那大家怎么支持这件事呢？就有钱的出钱，有力的出力啊。你说我上班的工作呢离不开这个漂洋过海的，那我就直接捐一笔钱啊，10块、5块的、8块的、100块钱的，是一份心意，对吧？那有的人呢不但捐钱，他还出力，他还到现场，你看让我干什么我就跟着你干啊。那最终呢，他们就挑选了啊500人左右的这么一个团队来执行这个任务。那这500人包括什么呢？包括除了我们刚才说那4个 NGO 那民间组织以外呢，还有其他很多的民间组织 NGO，
还有什么呢？还有社会活动家，刚才我们说那个气候活动家啊，那通贝里就是其中一员，还包括个人志愿者，还有律师，还有议会的议员，还有记者，还有牧师，还有神父，还有医生，还有护士，还有教师等等等等。总之呢，这个各路的这个人才啊，各行各业的人呢，都参与到其中。但是我们看啊，你看这些人都是在这个社会当中啊，都是有头有脸的人，都是有身份有地位的人，并不都是普通的老百姓。因为这些人呢啊，他才对这个人道主义啊，对这些国际时事啊，他看得更清楚。说白了，就是这些人都是有知识、有文化的人啊。那么他们的计划是什么呢？他们的计划就是这500多人开着40多艘船，运送的食品、药品突破海上封锁，抵达加沙。但是这些船啊，他们在运送的过程当中呢，他们不是满载运送啊，他们是轻装上任、轻装上阵，让这个船呢非常的灵活。目的呢就是能不能看看突破这个封锁线。实际上是什么呢？实际上就是它的突破这个封锁线以后呢，它的象征意义要比实际意义要大。就是说，如果咱们能突破、能走通的话，那接下来咱们再派大船只，是吧？再满载再运货。万一走不通呢？那你弄那么多东西不就白瞎了吗？就这意思啊。那接下来我们说一下具体的经过。具体的经过呢，就是从8月下旬，他们这些船队人员呢就开始集结到各个港口。那主要呢就是在欧洲啊。那8月31号呢，第一艘船呢从巴塞罗那出发。那之后呢，其他的船只呢都陆续出发。那么从欧洲啊往加沙地区运输啊，他们走的是地中海路线。那全长有多长呢？大约呢是3000公里到4000公里之间，因为有的船只离得近，有的船只离得远。那行驶了多长时间呢？前前后后要行驶1个月左右的时间啊。那实际上呢，他们这次行动啊，以色列呢早早的就已经获得这个情报了，因为他们这个也不是私下里搞的，全球公开的嘛。那以色列当然获得这个情报了啊。所以他们在搞这个活动的时候呢，以色列呢在他们发起组织航行的过程中的呢，完全掌握他们的全部啊。你比如说天上有卫星，那么地上呢有无人机，海上呢有船只，还有情报人员啊，等等等等。总之呢，他们的一举一动呢被以色列呢全部掌握。那就这样啊，就等这些船只距离加沙大约还有100公里左右的时候，因为海上呢用海里说嘛，就是30海里到70海里，其实让我们的陆地上说就是100公里左右的时候啊，那以色列早就严阵以待了，严阵以待就把这些船连人带货带船全部给它扣了，全部给它拦截了，等于是什么呢？等于是守株待兔，瓮中捉鳖，就这意思啊。那这件事的来龙去脉、前前后后的经过呢，就这么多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评论一下这件事啊。首先，第一点，虽然说这次行动啊被以色列呢拦截了，那准确的说呢，这次行动算是失败了。那接下来的问题，那他们这次行动还有意义吗？当然有意义，他们的意义而且还非常非常的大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他们这次行动啊，让全世界都在知道啊，加沙地区呢有240万的老百姓正在遭受着饥饿死亡，那么正在发生人道主义危机，并且啊让全球的目光呢都聚焦到这件事上，都聚焦到加沙人道主义危机这件事上。那接下来的问题，全球人啊都在思考加沙的问题到底应该怎么解决呢？对吧？你说这个以色列嘛，他也有道理，你不封锁他，他就要恐怖袭击你，烧杀掳掠。你封锁他，但是里边也有老百姓，那这两难，不知道怎么做，所以要想出个什么更精妙的办法来解决呢？大家都在苦思冥想，这是第一点啊，所以它是非常有意义的。第二点呢，我觉得这500多人呢，非常非常的勇敢。大家要知道啊，这个勇敢呢，是我们人类高尚品质啊，最高尚品质的之一啊，这个勇敢是特别重要的一个高尚的品质啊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这些人呢，从参加这个活动的那一刻起，他们面对的全是困难，全是风险，甚至是生死。你比如说啊，比如说他们从欧洲港口出发，这都是很多的年轻人啊，这里边从欧洲出发，他们要长途跋涉3000到4000公里，要穿越地中海啊。你比如说这海上呢，要是碰到这个风浪怎么办，是吧？大家知道那海上的风浪非常高，
一旦碰上这种风浪啊，那有可能就船毁人亡，对吧？这是第一。第二呢，他们把这个物资呢要送到加沙，假如说他们一切都顺利的话，就成功的抵达了加沙城。但是现在的加沙城是什么局面呢？现在的加沙城呢，一方面是战争，一方面是饥饿，一方面呢是药物短缺。那里边的人呢现在就有一个目标，就是求生欲啊，人都是一种疯，这种不是正常人的状态。那他们现在这种状态，你比如说他们开一船人进去以后呢，说我了跟你们来送物资的，来送药品的，那我们想象到的是什么？想象到的是大有可能就是加沙人民呢不会去排着队去领，大多可能会去上去疯抢针对上面的货物疯抢，针对他们这个身上携带的物品进行疯抢，都有可能发生的，是吧？这也可以理解，因为人已经到这个份上了嘛。因为你不抢，有别人抢僧多粥少你抢到就是你的呀。何况说你抢到也不一定是你的，你抢到了可能还有别人去抢你的呀。所以，即便是他们顺利到达加沙城，那也是风险巨大的。你不知道那边会发生什么事儿啊。我们也倒不是说这个诋毁加沙城的人，但现实情况呢就是这么一个情况。那么第三种情况呢，就是他们送不到，比如说被以色列的军队给拦截了。在拦截的过程当中呢，要发生冲突呢，要擦枪走火呢，比如说上船要检查，他不让你检查；要扣留，他不让你扣留。那要动了枪、开了枪了呢，是吧？或者说那些以色列那都是军队就是执行命令，命令就是说拦住、扣下来，你不服从，那你打死人、打伤人，那就很正常的，对吧？所以呢，把这些人，即便是给他拦下来顺利的拦下来以后，扣押了以后，怎么处理，对吧？有些人他服气他有些人不服气他有些人以色列军队让他干嘛他干嘛，有些人他不服气凭什么抓我呀？你们有什么法律啊？你们为什么在这搞这个人道主义危机要批评以色列军队，那要打起来怎么办呢？所以呢，也是风险。第四呢，就是你被以色列扣押了，那你作为你本国的国民，那国民政府肯定要去找以色列去交涉，对吧？那这就属于国际跨国问题了，对吧？所以呢，要让我们看来呢，这里边呢是巨大的风险，而且呢，他们呢是没有任何利益的。要让我们看来呢，就是这件事呢，我们平常都是我们的哲学理念就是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能不管则不管，何况要面对这么多风险，他们都敢管，所以我说他们呢非常非常的勇敢。那么他们为什么这么勇敢呢？就是因为他们在坚持正义，正义会给这些人力量，会使他们勇敢。当你在做一件正义的事的时候你就会充满力量，充满勇敢，无往而不利。你说话也会很自信。你比如说胡晨峰是吧？你看他直播，他说话为什么那么有底气？因为他认为他说的话是对的，我说的没错，我就那么的自高气昂。为什么有些人说话他虚头巴脑的？因为他对他说的话他没有底气嘛，他没有坚持正义嘛。这个道理呢就在这儿。那么第三点就是认知，我们来谈一下。你像这个通贝里这个女孩子，就是这个气候专家这次行动呢，像她这样的年轻人呢，非常的多，大部分都是这种年轻人。那么他们这些人呢要我们看呢，他们都是这个03年出生的人，你想一想多小。那么在我们眼里看来呢，这些人都是孩子这些孩子呢，他们呢平日里呢也上网，也打游戏也喜欢玩吃美食拍照片这个逛风景徒步旅游他们也喜欢。女孩呢也喜欢美，穿漂亮的衣服；男孩呢也喜欢这个耍酷扮帅，对吧？实际上呢，跟我们家里边的孩子呢都是一样的，都跟年轻孩子都是一样的，年轻人都是一样的。但是你再看看他们的认知里，人家在关注什么？人家在关注的是加沙的人道主义危机，不但关注，而且呢，为加沙的人道危机呢还在行动。你想一想，我们年轻的时候呢，对吧？那么他们都知道他们能认知到，就是说加沙的问题呢，它不是加沙他们当地的问题，当然也是加沙的问题。除了是他们的问题以外呢，它还是我们全人类的问题。那只有什么人认为加沙的问题不是人类的问题呢？只有那些人，就是说他们不把人当人，或者他们习惯的把人分成三六九等、高低贵贱这是人里边的低贱的人，那是高贵的人，那个人是有面子的，这个人呢你不能跟他交往。就这样的人，
不把人当人的人，把人分成高低贵贱的人呢，他才觉得加沙的问题不是他的问题，对吧？因为呢，人是有等级的，这是他的分类啊。所以呢，你看看这些年轻人他们的认知啊，这个有多么的高明。再看看我们很多的孩子啊，完全达不到这个认知啊，正在想怎么样弄个 iPhone 手机呢，都在想这件事啊。那么最后一点啊，最后一点就是加沙的问题啊，是不是这些国际组织这么多人啊，别看他们浩浩荡荡啊，500号人，40多艘船，他们能解决加沙的问题吗？他们解决不了加沙的问题。谁能解决加沙的问题？解决加沙的问题要靠实力，要靠这些大国，你比如说美国、联合国是吧？靠这些组织。那目前啊，这特朗普呢提出来了一个和平解决加沙的问题的这个20条。他这20条的核心条款呢，就是以色列呢不全面占领加沙，那加沙呢没有哈马斯，去哈马斯化，那加沙呢就交给加沙当地人民啊，加沙当地人民呢选出临时政府，然后走这种民主自由啊，不再挑起事端。这20条呢，核心的条款呢就是这3条条款。当然了啊，还包括释放人质、解除哈马斯的武装啊，等等等等。那目前为止啊，这个哈马斯呢已经原则上接受了特朗普的这个提议啊，大部分都已经接受了，只有小部分呢正在磋商当中。那哈马斯就觉得你不能解除我的武装，或者说你有限度的解除我的武装，正在商讨呢啊。总而言之呢，目前呢这件事呢正在有序的推进，非常有可能啊解决这个加沙地区人道危机的问题，而且这是加沙距离和平最近的一次。你别看如此啊，别看是这样，但是这并不影响他们这次国际这个人道救援啊，对这加沙地区呢做出的人道主义贡献，这并不影响。而且正是因为他们这些人前仆后继的啊，要不发声，要不行动啊，要不呢去做各种各样的宣传，就是他们点点滴滴的行动，最终推动了特朗普啊来解决这件事儿。所以说啊，从这件事上，我们还是要对这500多人，乃至于这背后的几十万人表示我们的敬意啊。我们也祝愿加沙的人道危机呢早日能够解决，还加沙人民以和平。好，本期视频我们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